嗯，你们还在买被头的那个没营养啊？那可能真的没。看他各自车来吃的，小的大的全部熟了的，可以帮我开哈，不甜不要钱，巴到嘴巴甜，比初恋还甜。哎，那是别个要了的，要了的还有大的哈，那些是别个称好了的。哦，哇，那个阿姨，我觉得我也等一下留个大的回去哦。40块的595，40块钱嘛。二娃，你妈晓得呀？我干家，本地西瓜就是。啊，今天跟我来一起受罪。下，你怎么知道我家有黑桃树啊？有。妈，好撑呐！是谁给我取个名字叫郑部长？我叫郑漂亮。哎呀妈呀，瞌睡都来了。谢谢小青的关注，谢谢你的关注。2块5一斤，妹弟，本地西瓜2块5。2块5，啊，1块西瓜。欢迎用户629的。我们8点钟才出来，才卖2个小时，还是可以哎，2个小时卖了一大半去。你再卖一会儿，人家不录的，啊，因为其他地方没卖了。没事儿，还要大的大，待会儿果子还留2个。青黑桃给我要的不？青黑桃我不晓得结黑桃了没有，我们那是。你直接莫想啷个去，要去就追去，一把新球去那一拉，那一般都不好扯了，别个长的，你拆成小点的，切小点的，切起追去。漂亮，而且那个我自己自嘲说我是真漂亮，你们就不要跟着喊了嘛。欢迎兵哥哥，我们等到10点钟，聪明人吃星星了，哈，对。但是自己的话不能吃星星，他说聪明人吃星星，我也觉得是，他竟把星星熬来吃了，要一块一块吃，你星星吃了，人家谁吃那个下面的，对不对？一片一片吃哈，你说你把星星都熬了，谁吃下面的呀？好甜的，那个小伙，你看别无劲了，那个西瓜都可以，他那一配。吃西瓜不要我，你刚刚大的，我不知道呀，妈，肚子都疼了，肚子都吃疼了，我的天呐！叫你爷吗？生命树、生命叶。好甜哦。嗯。还有花牌哥。那个5斤都没得，那个西瓜。谢谢我们小事的灯牌。实现了吃西瓜自由不？哎，快点！好大哟，快点！三老板来了，快点过来！加油，加油！收了我要来给他帮忙。快来，哪个买的？神秘哥。啊。神秘哥跟那个叶太美。叶太美大哥和神秘哥2个人。哪天给你买那个神秘哥？哪里给你买西瓜的那个神秘哥哥？神秘哥。这个看到没有？这个神秘哥。啊，然后还有一个小号也叫神秘，还有个叶太美大哥，叶太美就叫。那个晓得了噻。嗯。他跟我说的号码，我找不到你的号码，我翻半天我的手机的字我翻不了，我哪个晓得？他肯定是看的那个招牌上面的号码。
晓得的人多得很。他们直播的时候扫到你那个，他们就记住了，他们记忆力可好了。我们卖西瓜都不用记账，他们直接都算出来了。给雕的是个最好的。要你感谢我是嘛？别个人。那个。他们讲没得哪个送给我了。啊哈。给你了没？哎，我也是，也没哪个给我送。你这有好些。啊。得很喽，那个我给你挑最好的。没造诣我不造诣。哎，快起对嘛。啊。这是大家的他们的表示的一份小小的心意。人缘好哦，哥哥。要感谢哥，感谢神秘哥，感谢叶太美哥。房价就是每个房价就是啊，那170什么概念？票。有没有跟人要啊？哎呀妈呀，我们三老板。哎，那儿有个装垃圾的。三老板，你现在是红人了。啥子红？红衣裳一穿起了红人。那个帽还好看呢。三老板鲁智深。这个帽好看。小气。他这个帽好看。鲁智深。你们昨天就在这个人的直播间吃蛋糕，是的，飞哥，这个就是三老板，这个就是三老板。好帅哟，能够招来。哦。欢迎我爱家。是的。欢迎290。关门的不？咋关门了？那个你要输的。头哥给他约了。哎，你出来的，万一有客人来了，别个要弄米些。你抽空开下地下号，好的要的。酒鬼哥，如果还来挑西瓜的话，给他没转给你。好的。我就喜欢三老板这样的干实事的不耍嘴。酒鬼哥的话，我来送给他，他都不要。就喜欢你。喜欢我这里性格。就喜欢你，一天不。咱回去干啥？谢谢我们郑老师小心心。感谢送的小心心。谢谢我飞哥的一组小心心。感谢郑州的小心心。我那个反正又不找钱，又找不到钱。而且今天刚好就被拿来卖西瓜了。谢谢我们小石哥哥的人气票，谢谢。3条鱼，人家叫三合鱼，好不好？3条鱼。他的外号可多了。谢谢我们小石哥的那个大啤酒，谢谢。谢谢神秘哥，感谢我神秘哥的一组小心心，谢谢神秘哥，谢谢钓鱼者的赞。好热。对的，快乐，这是三老板。对啊。好啊，肯定是他。今天我们新兄弟的大啤酒，新兄弟我不要大啤酒，没事，习惯就好。小心心。吹啥子嘛吹？不要大啤酒。习惯了就好。把你的大啤酒换成小心心。欢迎小黎。不容易啊，哇！今天我们2个小时，然后就是卖了好多，卖了一大半。我手机来了。谢谢我们小石。这个要弄到几点？谢谢我新兄弟，感谢我新兄弟的又一组66分。坐一会儿。谢谢我们新兄弟。一天没得3顿，继续加油。我一天只吃1顿饭，太那个8+1呀。我跟你说，真的是一天只吃1顿饭。早上去码头送西瓜了，上次不是有个哥哥初爱哥买了1000斤嘛，然后上次送了600多斤，接近700斤，然后今天早上去送的剩下的。他送了之后就跟婷宝一起去蹭了个饭，中午蹭完饭之后一直都没吃，然后就晚上吃了西瓜。一个推回来推10个。啊？你说的嘛？批包员给我推4个回来。图标装修是你啊？图标装修是你吗？不是的。你说哪个给你推10个回来？
快点来，那个哦，2.2。谢谢我花生哥，谢谢我飞哥，他无上头，谢谢。大力了，超级大力了。上头是什么意思？谢谢我飞哥，谢谢我飞哥，谢谢我飞哥，谢谢我花他生哥。都快生了，咋帮你欢迎？我们晴天哥， 3顿，心愿达成，心愿达成，谢谢大家们哦，感谢大家。今天没得3顿，继续加油哦。多了不对，多了不对。零售的话，3顿应该还是不好卖哟。哦，你是浙江的呀？零售，我以为那个。欢迎称心如意。这个是他的小号了。没收神秘哥。那个飞哥你连线，那个你连线。明天，而且送礼送了几个，还有就是零头没算。来，我现在马上发福袋啊，马上发。有人一天这车满车的呀，肯定有。我们这里人流量达不到，派总一天的话可以，我们才2个小时，我8点钟才出来的，8点钟才开始的。大爷，欢迎大爷。100那个是不会没得，一个子累了，他又不是固定在哪儿的。我们在那口口的那儿去停起，他让他们那边都在那边停起，他们不要开门，因为二过嘛，是不是那儿在那儿停起？滴滴那儿停起，他说不准摆。二妹，啊，玉妹，二姐，再喊一眼二姐。向老板来了。哟，好，慢慢去哦。这个摩托车，向老板这个摩托车好帅呀！小的啥个烂？啥个在呀？开西瓜清脆好听啊！可买你的开小车吗？什么意思啊，徐总？徐总什么意思？弄个大袋子装起，弄个大袋子。太美哥，谢谢你哦，太美哥，感谢你今天又照顾我生意。谢谢我们太美哥的灯牌。好热呀！科学了呀，太感谢你了，在你们的照顾下，今天我们还可以哦，总体来说还可以嘛。我感觉哈，比其他人